这台老雅阁呢联系我们说，他的车呢听歌的时候会有啵啵声，然后过来我们这里检查，我们发现哈，它的喇叭已经全部的老化掉了。其实呢，这个年份的车型，不管是丰田还是本田，它都会出现这个情况。然后根据我们一起沟通呢，他不想投入太多，然后想简单升级一下，所以呢选择我们的这个喇叭，然后加上我们的4门喇叭，加上我们的 DSP 直推它。当然，我们高音是装回原装的高音位的，低音炮它选择了一个超薄的有源炮放在正底下面。简单升级的其实呢还不到这个数，我们都是包安装的价格。不管你的车有任何的需求啊，遇到了什么疑难杂症，都可以下方留言或者后台私信我们，我还有方的赛，有没有同学打领回？